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的，是一个爆浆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蛋散。甜甜圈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绿色的小脚丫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彩虹棒棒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汽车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粉色的小汽车。小玩具，还有一个小勺子。这是一个剪刀的，锤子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炫彩刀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些小软糖，先来一个小鸭子。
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里边是什么？是一个小雨伞饼干。里边是巧克力。看看绿色里边是什么？小黄鸭爆浆软糖。